现代台语版圣经约笔记第36章以利户搁煞者讲：你等一下，我要指示你，因为我还有话要对上帝讲。我要对四方出知识，证明我的创造主是对。我的话实在无白插，有知识招庇的徛伫你面前。上帝有大权能，无看轻人，伊的智慧悬，能力大。伊无互歹人活落去，伊公平对待困苦的人。伊的目睭不时看顾义人，互因甲君王做伙坐王位，得到尊荣到永远。人若互锁链链地，互苦难的锁缠着，安尼是上帝在指示因知家己的所做，以及因所犯的重罪。伊搁开因的耳孔受教示，指示因着悔改离开罪恶。因若顺趁来服侍伊，就会日日亨通，年年安乐。因若毋顺趁，会互刀剑刣，因为无知来死。心内无上帝的人，不时在受气，因受责罚，嘛毋求上帝帮赞。因为伫少年的时就死，伫见笑中断气。上帝通过苦难解救受苦的人，用灾难互因醒悟。上帝爱要救你脱出灾难，带你到开阔自由的所在，佮摆满丰盛的食物伫你的桌顶。总是歹人应得的刑罚担临到你，你袂当脱离公义的审判。毋通因为受气得到你侮慢上帝，嘛毋通因为财富的引诱惊骗去。你的财富对你减有利益，你的权力对你减有帮赞。毋通渴望暗暝，因为迄时人伫因住的所在受消灭。着谨慎，毋通转往罪恶，因为你选择罪恶，才受着苦难。看咧，上帝的权能遐尼伟大，有倒一个道师亲像伊？啥人会当指示伊着做的事？啥人会当甲伊讲你做毋对？人拢唱歌学了伊，你嘛着会记得称赞伊的作为。所有的人拢有看到伊的所做，毋过伊只有袂当对远远看。上帝实在伟大，咱无法度了解。伊的贺寿无穷尽，伊吸一滴一滴的水，互因变做云雾结雨，就对天落充足的雨水，互世间众人。啥人会明白云安怎天开，雷的声安怎对上帝徛起的所在发出？伊对伊的周围发出四呐，射到海底。伊用这个治理世间人，搁赐因丰盛的食物。伊手里摕四呐，命令伊射要射的目标。雷的声表明伊要来，连钟声就知伊得要来。